男人第一次带着精神病媳妇来到大伯家，竟然要把大伯的冰箱搬走。陆同志，冲啊，去让邻居们看看你二叔给你送的东西。我原本正准备要说要立马把断绝亲人关系的证明签了的。二叔，你别紧张，我不是不信任你会之后反悔，我呢就是人比较爱炫耀，你可是把你们所有的积蓄都给了我们家，多值得炫耀的呢，你说是吧？祝卓华听到屋外响起嘈杂的声音，不可能，我男人怎么可能会把家里的积蓄都给你？一定是你偷的。二叔，赶紧去解释解释哦，不然……祝卓华说着看向已经被老太太死死拿在手里的证据。老太太，就算你把那些东西吃进肚子里，我的道也能快到他们不会被胃酸腐蚀，所以你想出去解释，还是想试一试？你这个疯子！瞬间，外头就传来夫妻俩吵架的声音。祝卓华又开始搜刮房间，开启自己的空间。收。等收完，回到原来的屋，一看一家人还在震惊。你真贪啊！回头你二儿子不要你，你来找我们。放心，再这么我也一定赏你一口泔水吃。堂哥，谢谢了，我就先走了。说完，他出了陆家，也跟着一起看热闹。小姑娘，你是？我是刚刚在门口救人老头的医生，后来这家的老头手脚不干净，把他祖上传下来的绝世神针偷走了，我才找过来的。这样啊，那刚刚屋里怎么传来那么大声的惨叫？哦，是这样的，老头对偷了我的东西表示道歉，还说老太身体也不好。大伯发生这样的事，要不你出去走走散散心吧，缓解一下心情。我也想出去走走，可惜对这里都不熟悉，暑期出行票价酒店都贵。这好办，我这有小妙招。什么小妙招？就是同城呀。现在同城旅行右上角推出的诚心 AI， 可以领取1717元的旅行补贴，并且帮你规划暑期专属的行程，筛选比较合适的机票、火车票和酒店。出去玩咱们省一点是一点吗？那太好了，一会我就去看看。瞧着我把他扎得生龙活虎，让我也给扎几针，我就同意了。真的啊，这么神？同志，你哪家医院工作的？同志，刚刚你在里头，陆家那个侄子说的是真的吗？当然了，那证明有签字和红手印呢，要是假的就是盗窃，那陆家的侄子能随便公开吗？为啥我就不清楚了，不过我就是奇怪，大家都赚差不多的工资，为啥有的人月光，有的人光鲜亮丽，吃得好还能存几干块？这时老太极度地道，陆家两口子年前才给儿子买了自行车，前不久又给儿子买了手表，之前我就奇怪他们咋存下钱来买东西，没想到果然有问题。自行车呀，哪呢？老太太指着院子旁边靠着的那辆新的太阳照射都要反光的自行车，就那辆。祝卓华声音特别大，直接把偷偷蛐蛐的邻居们给吓得躲了一下。老公，这就是陆家的新自行车呀，可真闪呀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自行车。陆之爷也秒懂了，他主动冲去自行车这边。陆二叔瞧见了，想要冲上来抢，但已经没机会了。二叔，这自行车是你们家的？我下放到乡下正好需要。二叔，我家当初还没下放之前，结果20多年来一直在照拂你们家，换来的是你们的举报。如今您要跟我们家划清界限，那账是算不清了。可20多年的照拂，我们家投入的可不止这点钱财，再多加一个自行车，应该也算我家亏了，是吧？对，你说的对，我举报你们是为了正义，我对得起我的良心，而我也不屑你们家这种坏分子给我家带来的便宜。谁知道这些是不是你们家从哪儿搞来的不义之财？今天在大伙儿都见证下，我宁愿倾家荡产，也要把这些赃款都换回去。二叔，虽然当年是我爸扛着枪不要命的打仗，给您换来安稳的生活，挣钱给您读书娶媳妇，我爸甚至把你这个弟弟当儿子一样照顾，但那肯定都不重要，重要是我们家现在是坏分子家庭了。就算您这个工作当年都是我爸托关系才让你讲的，那我们也不配跟您成头亲戚了。你放心，我既然收了钱拿了东西，就代表我认同了断绝关系的事情，以后我不会再来打搅您，给您添麻烦。陆之野这样阴阳人的话术技巧，总算是学会了。说完，他腾出的那只左手用力一推自行车。二叔，不，陆同志，那我就先走了。你放心，不该说的我绝对不说。完了，全完了，自己奋斗那么多年的身家全没了呀！陆之也给祝卓华使了个眼色，双手不空地离开。祝卓华连忙也开开心心地追了上去，痛快、开心又很好笑。这点东西就把你哄开心了？你舅舅那还有8000块等着咱们呢。你说的是？陆之夜他整个人看着没有曾经的死板了，而眉宇间那一抹沉重的恨意似乎也消散了。那个，你去医院看一下你外婆，
昨天咱们说话，今天还要去医院的，别让他等1天都等不到，会难受的。你不去吗？咱们分头办事，你去跟外婆说，让她跟我们下乡生活。我趁着你舅舅舅妈不在家，正好去拿外婆房间里藏着的存折。拿了存折，我正好顺便腾点时间去找一下流氓哥，我自己还有一些事情需要处理呢。好。随后他把刚刚挣到的钱全给了祝卓华。你收着，老婆。你的零花钱。谢谢媳妇儿。以后好好听话，会给你更多零花钱。以后也好好保持健康，努力保持将来在床上的水平跟现在一样。他左右瞧了瞧，幸好周围没什么人。知道了，以后这种事我们晚上说。我这不是现在想起来吗？晚上我都忘记了。我对你的要求也不高，听话、能干、可可嗨嗨卓华，我知道了。